请大家欣赏女声独唱《我和祖国》，演唱者列娜。祖国是阳光，我是花朵，祖国是海岸，我是船舶，祖国是大海，我就是小孩，浪花飞过波澜壮阔。独舞芭蕾舞剧沂蒙山片段，沂蒙山呢，表演者张俊芳。强巴曲商，表演者杨敏、叶峰等。表演者杨晨摩托队。
唱，江山演唱者鲜明。母亲演唱着杨文高。谁怀自己的人生，表演者刘俊等。在你身边，路虽远，未疲倦，伴你漫行一段至一段。如跨过风，另一方却又见，目标太远，人理想永远在前面。路纵崎岖。请大家欣赏女声独唱，我们的生活充满阳光，演唱者高丽。欣赏独舞，木兰，表演者赵国峰。侠情，演唱者袁小平。下雨哟，长下。
下的秋。女声独唱，庄稼院的歌，表演者那好。高粱叶子在哟，苞米叶子宽，望不尽那羊肠小道，能有那几道弯？什么菜儿苦，野葡萄酸呐、啊？看不见那日出日落，一天又一天，哎呦，一天又一天，哎呦，又一年又一年。郭庄舞，祝福表演者高原、于荷花等。唱响新生活，迎七一晚会到此结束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